这是敬老院啊！我在有生之年，我绝不把我自己的爹妈关在这个笼子里。这就是养老院。我这有生之年绝对不把我自己爹妈关在这个笼子里啊！好，力量啊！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小屁股高一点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别动。Hello， 还能坚持不？